美国和菲律宾达成协议，美军授权使用菲律宾的四个军事基地，目前已经确定了有两个基地，一个是在吕宋岛的北部，另外一个在西南部的巴拉望省。那么另外两个基地还没有确定。双方达成协议，美军在菲律宾的军事基地驻守，一旦发生冲突可以提供支援。美国印太司令部表示，目前菲律宾大概有500名美军在菲律宾驻守，这个动作非常关键。美国在日本的主要的军事基地在冲绳，它守住宫古海峡，宫古海峡是从东海进入太平洋的出口。那么现在美国在吕宋岛再有一个军事基地，吕宋岛和台湾隔这个巴士海峡，那么巴士海峡就是从南海进入太平洋的出口。那么现在美国可以一南一北守住台湾的南北两端，解放军就很难在台湾的东部向台湾发起攻击，也就是说解放军很难对台湾形成包围的态势。